哇，今天做这个蒜蓉粉丝虾可是老好吃了，这里面的粉丝啊真的超入味的，做法也是简单哦。我们先准备2把浓口粉丝，用温水给它浸泡个20分钟。这买回来的大虾，我们先把虾头给去掉，像这样一拧，虾头和虾线就都出来了。我们再把虾壳给去掉，然后在虾的背部划上一刀，等下更好入味。烧锅油热了，放姜丝，把虾头也放进去，炒出虾头里面的虾油，给它翻炒翻炒，然后压一压，压出虾油来。再倒入1碗滚烫的开水，然后盖上盖子煮个3分钟，把里面的腥味都给煮出来了。我们再把虾头捞出来，然后放入娃娃菜、金针菇、泡好的粉丝，配菜呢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放的。再把大虾也放进来，上面铺上1层的蒜蓉酱。这蒜蓉酱的做法呢，可以翻一下我之前的视频哦。我们再来1勺生抽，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焖个5、6分钟就可以了。哇！开盖的瞬间啊，香味扑鼻而来。这样做的蒜蓉粉丝虾，虾肉 Q 弹有嚼劲，这粉丝呢吸满了汤汁的鲜味，竟然比虾还要好吃哦。